由孙敬安主办的慈善音乐会邀请到胡枫、邵音音、唐伟琪、鲁振信、汉阳等人表演，开操前一众嘉宾出席拜神仪式，祈求演出顺利。轮到呢晚最受欢迎，一定是修哥同音音姐，他们大唱多首经典金曲，台下观众反应都好热烈啊！即系话呢晚拣选嘅曲目都系由孙敬安精心挑选，几首国语歌曲对佢嚟讲都特别有意思噶。国语歌有好多好听同埋好轻松、令人好快乐嘅歌，同埋咧，因为我哋后生嘅时候睇收音机，成日听呢啲国语歌，所以其实佢系同我哋一齐成长嘅。所以当我唱呢啲歌嗰个时候，我有一种少女青春嘅快乐。咁同埋咧，同时亦都可以带俾以前嘅朋友。当他们跟我一样后生的时候，会有一种美丽的记忆。唐伟琪演出亦相当惊喜，这晚他没有表演最拿手的儿歌，反而献唱偶像梅艳芳的金曲，还带了几位学生上台表演。平時如果你無啦啦去辦咧，好似冇嗰種凝聚力啊！咁你無啦啦辦又好似冇人去欣賞啦。咁今次咧就係有個推動力。咁好多謝大會孫敬安先生啦，亦都希望我哋以直著懷念梅艷芳而叫我。你唔好唱兒歌啦！你唱流行歌曲，唱梅，仲要唱妹姐嘅歌，真係兩個星期之內咧。是做了一件衣服和做了我们的这个扮草蜢的学生。这晚的 show 全场爆满，孙敬安都非常开心，还说要多谢古天乐花费几万元买票支持。有海报发给他看，那么他就说，喂，你发给我做什么？我说你说呢？他说我买些票，买些票给演艺协会那些老人家来看。我说好，他说买买了，买了一大沓啦。咁啊，我点俾你啊？我拍紧戏喎，出唔到嚟啊！我揸入去个片场交俾佢咯。佢即刻预备啲现金，即刻俾我，我唔使咁急咁啊。就是这样，咁好人冇得顶。孙敬安又说今次反应咁好，自己都希望继续搞慈善操，帮助有需要嘅音乐人啊。